有颜值更要HiFi声音，只要1.5块就能拯救你的磁轴键盘。这就是来自泰坦国度的迈阿密磁轴。先用耳朵来感受一下它的实力。得益于 POM 轴心和出厂后润，声音手感完全不输目前的 T0磁轴，用热刀切黄油来形容也不为过。外观设计更是用心，上盖凸刻泰坦字样，下盖还有晒纹 logo， 粉蓝黑的配色，关灯下浓浓的迈阿密西海滩格调，打开灯又有一种赛博朋克的味道，并且超大的导光柱带来高亮均匀的 RGB 效果。论颜值，论设计，泰坦国度家的东西还真没输过吧。性能稳定性方面，高斯基实测触底磁通线波动在十字轴心磁轴里面也是第一档的水平。小蜜蜂 Mate 68 Real 67上稳定 0.01， ATK 裂风方案稳定 0.013， 星闪双子星方案更是能稳定 0.001。性能过剩的后磁轴时代，在看得见、听得到、摸得着的地方狠狠下功夫，却只要1.5块一颗。泰坦国度的迈阿密磁轴要改键盘的，赶紧来一罐。